台风暴风圈出炉的时间可能会延后到明天清晨，但预选这依旧是威力强大的中台吧？之后会带来多大的风雨？还有目前最新的动态怎么样呢？ 好，目前啊，在这个北部，尤其内湖这里呢，雨势已经一阵一阵的来了，所以呢，在越晚啊，这个雨将会更有感。我们来看到呢，巴威台风啊，它的环流还有呢暴风圈啊，依旧还是非常的庞大的，随着它进逼台湾，将会为台湾带来强风豪雨了。我们来观察呢，现在啊，海陆警齐发，目前的话呢，它是以每小时26公里的速度移向西北哦，中心在鹅銮鼻东方海面。 好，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来到380公里，10级风平均暴风半径来到180公里，它的范围依旧还是非常的大的。那陆警的范围也是逐渐的扩增。目前的话呢，尤其是在台中以北、南投还有东半部地区的观众朋友们，要特别留意台风所带来的威胁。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观察啊，这个暴风圈它到底出入的时机又是落在什么时候呢？ 现在的话呢，预估暴风圈在礼拜六凌晨的时候呢，就会来出入。礼拜六的时候，尤其在中午左右哦，会笼罩台湾2/3。好，到了礼拜天的凌晨的时候呢，它的暴风圈就会来离开本岛哦。好，不过呢，它在离开台湾的时候呢，它可能会减弱为轻度台风。但是呢，在接下来啊，大家依旧还是不容小觑它所带来的威力。 好，目前的话呢，我们观察120小时台风暴风侵袭几率，尤其是在基隆、新北、台北还有宜兰是已经达到100%了。好，目前像是呢桃园、新竹、苗栗还有花莲也有90%以上，所以呢，接下来啊，大家真的还是要来做好防台准备。 那今天的话呢，气象署有发布了大雨特报，哪些地区像是呢基隆、双北、桃园、新竹，还有苗栗、宜兰呢，在目前的话呢，都要来留意啊，可能会有大雨。那越晚呢，这个雨势将会越来越多。我们来观察的话呢，尤其在礼拜5晚间到礼拜6全天的话呢，这个可能都会下起大雨或是豪雨，尤其是在北部地区、中部还有东北部山区，可能会下起局部豪雨等 级以上的降雨，观察下来呢，它的这个雨量是下到发红又发紫，甚至是发白，尤其是北部地区山区的观众朋友要特别留意，这个高山可能会出现啊，这个坍方落石，低洼地区也可能会有积淹水的情形了。 好，那么另外的话呢，尤其在沿岸地区更要留意巨浪发生，所以大家啊不要到外海边去观浪，这真的很危险。好，最后还是要来提醒您啊，在礼拜6的时候呢，可能会疯狂雨骤，严防致灾性的降雨。礼拜6晚间风雨才会渐渐的趋缓，因此大家还是要做好准备了。 好的，现在预宣预估明天一整天都会狂风暴雨。可是高铁昨天晚间在一宣布要放台风假之后，就失控了，称站月台人潮多到只可以贴着肩膀来移动。另外车厢呢站满乘客，要下车的下不去，而拿对号坐车票的却上不来，急得在现场大叫。 月台边挤满人，想往前走只能紧贴肩膀移动。周4晚上9点多，高铁台北站被民众拍下，说是因为宣布放台风假的关系吗？月台边超级多人，除了商务车厢之外，其余车厢都开放站立。到了晚上10点多，桃园站也超多人。 也有人在新竹站时，商务车厢里有旅客站在走道，就卡在车厢最前面行李区旁边的位置，忍不住发文说卡在车厢通道不让人下车出去，被硬挤出来的人又马上挤回去。 也有旅客说，台北停班停课，直接冲到了高铁站，结果好多人，看来有更多人更早出发，下次要改变战略。还有人看到站务员吹哨维持秩序，也有对号座的乘客上不了车，急得在月台边大叫，甚至有旅客遭到站务人员辱骂。高铁公司表示，公司收到投诉后将立案调查。 周5上午，高铁台北站人潮已经不像前一晚这么多，旅客正常进出，也没再出现爆满景象。台北车站内商家铁门紧闭，没营业。台铁
铁便当一早就排队人潮，周五高铁全线正常营运，部分路段如果风速雨量过大，达到限制标准列车限速。台铁周五下午6点前各级列车正常行驶，下午2点前会公布后续行驶资讯。至于台铁观光列车停驶，蓝皮解忧号、海丰号、山岚号周5、6都停驶，周五明日号停驶，周6明日厨房行程暂停。周6风雨是否影响各级列车行驶，仍待高铁、台铁进一步评估。TVBS陈仲伦、曹昭仁台北采访报道。蒋万一早就坐镇台北市灾防应变中心，就怕入夜后出现台风灾情。但看看外面，可是大好天气。这真的有达到台风假标准吗？北台湾、台北、桃园、基隆第一时间就宣布放台风假，唯独新北迟了半个小时才宣布。但明明是北北基桃共识，症结点在新北白天全市风雨未达标，只好以傍晚东北角及北海岸风力预测达标跟进放假。昨天停班停课是因为我们今天的风力已经在下午傍晚的时间，在山区跟海边的风力是达到停班停课的标准。8威来袭，北部首长看来压力很大。台北市长蒋万过往只要放台风假，脸书都会搭配一张帅照，这回首次打破惯例，似乎也是战战兢兢。传出在前一天的白天，北市基隆早就倾向要放台风假，也被外界认为是因为今年要市长选举拼连任才早早定调。这难道就是新北挣扎的理由吗？新北市的决定，我在这里16年决定的标准都是一样，所以我们做了按照科学的依据以及所有专案的数据做了综合研判。我们连日到 EOC 参与的会议气象团队都预判可能会如同2015年苏迪厄台风对于台北造成的严重灾情，也可能甚至像之前的艾丽台风，造成台北是非常严重的灾情。所以，身为决策者，我绝对不能轻忽这可能对于市民朋友造成的影响。双双否认政治考量，民众则把握这台风假冲 KTV、百货公司血拼。北市包括星光三月、SOGO 等部分分店休馆，但像美丽华、南港拉拉 Pro 照样营业，标准不同调。当然，营业场所我们还是希望一样以确保员工还有所有顾客的安全为最优先考量。每年必考的县市首长政治台风学，这一回你打几分？TVBS 新闻刘春伟、蔡炳勇台北报道。台风现在还没有进来，台湾还没有进入暴风圈。台中市长卢秀燕前一天发布10号晚上6点才开始停止上班上课，直到11号晚上12点，等于是放了1天半的台风假。消息一出，许多市民困惑，甚至留言洗版。卢秀燕也出面解释，台中的这个气候的发生如果是台风来的话，通常会比北部或南部晚1天左右也外聘，也跟逢甲大学的气象团队合作，就是大胆的做决定就是直接一次公告，没有2次。而根据气象数据预测，台中10号白天是不会有风雨的，9号晚上8点到10号晚上8点，未来24小时累积雨量才可能达到100毫米。在风力预测的部分，则是10号晚上6点直到11号晚上12点，滨海乡镇平均风力可达7级以上，或是阵风达10级以上。来到台中的大坑步道，10号一早晴空万里，天气超级好，出现不少民众来爬山。有封锁的情况吗？我上去的时候没有，但是下来有，所以天气这么好就来了。风台还未到，应该是阴暗。民众爬山爬到汗流浃背，没有感觉到台风逼近的风雨。不过大坑14条登山步道现在是预警性封闭的，未来看风雨状况来开放。另外，在台中港区30根高耸巨大的风力发电机组等待组装中，矗立于此很美，甚至被称为台版帕德嫩神庙。许多人慕名而来拍照，但属于风力达标危险区域，不少拍美照民众难免会担心会不会受到影响。台南过来就蛮巨大的取景所以你之前也没来过？就是都是晚上来。此区域管理单位是台电，台电也强调，早就有提前固定基座，做好防台措施，不用担心。TVBS 新闻李承佑、蒋君元、史蒂凡、林轩 SNG 小驻台中报道。在过去这短短的时间之内，我们可以注意到，它中心附近的对流又开始慢慢有建立起来的趋势。路经北修，离台湾又远一点，8威台风持续扫台湾东北方的海面前进，虽然减弱成中台，但接续环境有利它发展。陆上警戒也扩大，北基宜、桃竹苗、台中、花莲、南投跟台东。而8威目前7级风的暴风半径仍是380公里，预估在周五的晚上8点，暴风圈进入台湾近海，在
周六的凌晨1点暴风圈出陆，要等到周日的5点暴风圈才会脱离台湾陆地。而风雨已经到家门口，10号上午10点半，针对北海岸、北基桃竹苗跟宜兰发布大雨特报。首先是北部地区、宜兰地区以及中南部的山区，慢慢都会开始有一些间歇性的大雨。八威影响最剧烈的时间就在周5晚上到周6白天，各地有大雨或者是豪雨，北部、中部、东北部山区有豪雨以上降雨，雨势要到周6的晚上才会慢慢缓和。至于24小时的累积雨量预估，平地250毫米到450毫米，有新北市还有新竹县，在山区累积最多可能冲上600毫米的，包含新北、桃园、新竹县、苗栗县，同时还要小心强风来袭。首当其冲的北部地区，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晚上的这段时间，慢慢就会开始出现9到11级的强阵风。从周5的晚上6点到周6的11点，基隆、滨海还有恒春半岛会出现7到8转9到10级阵风。周6基隆跟新北的滨海城镇还有恒春半岛也有可能出现11级阵风。还要留意的是巨浪，在周6北部的近海、北部的海面可能会出现10公尺以上的浪高，得要提高警觉。TVBS 新闻陈张家庭台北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